这是我见过最暴力的女孩子，不仅把男友家暴到分手，现场蛮横发言更是惹怒所有导师。为什么因为一个陌生的你的进入，你就要立刻让人家全都服从你？你谁呀？要是太阳啊，你的教养在哪里呢？也不要做这样。这样什么？我性格比较直。对不起，那不是直，那不是直，那是无知。那么他究竟都做了什么无知的事情，竟惹得一向温柔的白老师都忍不住怒骂他呢？这还要从他男友小尹的控诉中说起。不要看他这样柔柔弱啊，其实平时在一起的时候，就开口就骂，然后我狡辩两句就打我。原来就还是有时候会忍不住嘛，受不了了，找他分手啊，就过去找他分手，又是被一顿打。都说打是亲，骂是爱，不打不骂不相爱。但是像小杨这样动不动就对男友大打出手，还把男友打到分手都不敢分的女孩还真没几个。然而听完男友的控诉之后，小杨非但没有收敛自己的脾气，反而在场上对小尹撂下了狠话。他跟我分手还不能打他，说了不分手的呀，当初在一起的时候说好就不跟分手的，我跟他说了我脾气不好，他说都可以包容我，现在你要和我分手，我不打你我打谁？虽说小尹应该遵从两人恋爱时的约定，对小杨又打又骂的行为进行忍让，不和他提出分手，但是毕竟小杨的行为已经不能用作来形容了，他已经算得上暴力了。可小杨真的不怕有一天自己的行为翻车了吗？难道他有练过什么武功能够压制小尹不还手吗？我是练过啊，我大学就练的那拳击。听闻小杨说出的一番话，在场的众人不免倒吸一口冷气，并且还为对面的小尹暗暗地捏了一把汗。毕竟有个会拳击的女朋友虽然很酷，但是日子也很难过。而说到这，小尹便忍不住又气又笑地无奈抱怨到自己的生活也被女友搞乱的事情。有些时候真的有些时候他做的事情你无法理解 啊，就是我原来不是原来的工作吗啊，就是才去的时候工作就是挺不顺的嘛，就经常被领导使唤，然后加班加点的，他就直接给我们领导打电话理论，然后就爱怎样怎样，他就直接给我领导说。后来工作没了吧？肯定就没了呀。在小颖看来，之前女友无论对自己怎样他都觉得无所谓，毕竟女孩有些小脾气都属正常现象，只要在大事上女友能有个是非曲直就行。可之后女友无故骂领导导致自己丢工作的事却让他一个头两个大。然而听闻男友的这番控诉，小杨却好似有着万般的委屈。说好谈恋爱不是应该经常腻在一起，自从上班之后一个月见一两次，一两次就算了，经常见面就是下午约会的时候约不到一半就跑了，不知道他躲我躲什么，还是领导叫他躲。然后呢？肯定叫那领导给他换一下工作或者换个领导啦。你就给他领导打电话了？对呀，让少工作一点不行吗？领导怎么说呀？好好好，是吧？没有，领导还把我骂一顿。在小杨看来，天大地大，这世上就只有自己最大。如果男友不能陪自己，让自己开心，那么他也就要让别人不开心。可是他的这种行为实在是过于幼稚的表现，不把别人放眼里，迟早有一天他会在这件事上吃上一个大亏。而对于他这种小姑娘来说，或许工作只是一种打发无聊时间的事物，但是对于小野来说那可是生活的基本，他怎么不能为男友的处境想一想呢？然后我之后呢省吃俭用一个月，然后又重新找了一份工作。你那工作不挺好的吗？现在又有工作又有时间陪我。就工资少了点，其他都可以啊。工资少了点满足不了你的购物欲。我不介意，好不好？我不嫌弃你啊。你购物车一打开就几十件，每次一节就几千块，不是钱啊。那是我自己赚钱买的，我自己做兼职的。是你兼职是挣钱，但够你花吗？每个月都压榨我一次。男朋友挣钱不就是给女朋友花的吗？不得不说小杨真是无理还要变三分，毕竟在当今社会我们应该崇尚的是男女真正的平等，不应该谁依靠谁，谁就应该怎么怎么做，女孩也能靠自己获得自己想要的东西，而不是让男友为自己的消费买单。况且只有靠自己能力获得的东西才能用得安心，小杨的金钱观着实有些问题。而对此小尹也说出了自己长久以来内心的想法。现在一个人本来就是衣食住行，然后全部什么地方都要靠自己嘛，然后还想着多存点，然后为以后嘛。他倒好，每次我稍微省点就说我抠，说我不爱他。看得出来小尹确实是个负责任的男孩，能为以后的未来考虑，也能忍受女友的坏脾气，
对其百依百顺，真的算得上是个好男人。可这些在小杨的眼中，他却有着不一样的看法。你不给我买，你就是抠。每次我要买什么，我就要存钱。你存钱干嘛呀？你存钱买房啊？存钱买房不对吗？我们租房也可以啊。哎，干嘛一定要房啊？啊，挺好。现在的那房路不是太多了。或许在小杨心中，过好当下才是最重要的事情。虽说小杨在其他方面很强势很无力，但是他的思想还是很前卫的。他这种想法并没有什么不对，但是偏偏他找的这个男孩却是个老实本分、循规蹈矩的男人，有些接受不了也算正常现象。那么两人都说到买房一事上了，两人是否见过家长呢？家长对他们的恋爱持什么意见呢？见过父母吗？见过，他见过我父母。还见过父母啊？对啊，我的天，他一去我家就吃饭嘛，啊，然后就我妈可能做饭做了点咸啊，他口味比较淡啊，来就说这个我就来气。平时我们吃饭，你看我吃咸的吗？你看我吃辣的吗？鱼去你们家，你妈做什么菜啊？又辣又咸。不是你在我家吃，你在我妹妹面前你忍一下啊，我就把她拉过来说吧。她又说我什么向着我妈不给她面子，然后就直接摔门就走了，把我和我爸妈晾在那里。那他有没有像刚才那样跟你爸妈说话呢？有啊，一样，对谁都是那样。我们在一起两年，他从没骂过我，去他们家就凶我，一去你们家就凶我。无论小杨在外人怎么霸道，对于小野来说，或许他都不是很在意，但是毕竟那是他的父母，小杨还那么没有一丝收敛之意，没有礼貌的对待长辈，真是让人忍无可忍。可显然对于此事，小杨还未有一丝悔改之意，反而更加气愤。对此，小编不得不说一句，骂得好，骂得妙。那么两人性格迥异的人，当初究竟是因为什么原因走到一起的呢？我刚开始看他挺对眼的，我追他挺喜欢他的，结果在一起没想到这么怂，一点都没主见。你是希望他打你是吗？不，希望他有主见一点，不要什么都我做决定。一般都什么你做决定呢？吃饭谁做决定？吃饭啊，看电影啊，然后还有买什么呀，你需要什么啊，都是我做决定。小杨的一番话直让小隐心寒，没想到小隐的一步步忍让，最终得来的却是女友的一句怂。这句话任凭哪个男生听完都会直呼一句委屈。于是此时的小隐也不再隐瞒地说出了在生活中女友对他种种作践之事。他这些全都是乱做的决定啊！他原来告诉 我哪里乱做决定啊？你告诉我你要减肥，你说对吧，然后叫我去出去给你买黄瓜买生菜就放冰箱里，我就是要减肥。然后一到饭点就告诉我我要吃肉啊，然后那些生菜和黄瓜每天买啊，就日复一日越堆越多啊，然后最后他就逼我吃啊，让我把它吃掉。哦，那他这个头发这么长，他要梳长头发，你也没头发梳怎么办？去接呗，像你接发那么多。在小杨看来，他一开始还能忍受女友做的行为，但是谁知女友之后却一点都不心疼的，反而对他却越加过分，让他在朋友面前丢尽了脸面。他经常就在家，他让我穿他裙子跟我化妆，然后拍照发朋友圈。不，姑娘你图什么呀，你让他穿。有一说一，小杨真的够会做，也难免小野说完此话赵川老师都惊得直掉下巴。那么小杨把男友装扮成女孩的样子，他究竟是出于什么心理呢？好玩，你不觉得他长得挺好看的吗？然后化妆更好看。你大老爷们化什么妆啊？你忍受得了这个？忍啊。真发了。听到这里，在场的众人不免有些窒息，毕竟小杨如今变成这样蛮横无理的模样，也有一半的原因出在小隐无下限的原谅容忍上。那么他过着如此地狱般的生活，今天来这是为了分手还是什么原因呢？希望他能够听一下我对他的那些真心话，因为在家里我跟他说这些，他直接就是上来打我了。那你今天来就是想跟他说心里话是吧？对，你想跟他说的是我要分手还是？就是我先看他能不能改吧，如果他确实不能改的话，我觉得这段感情也没有再走下去的必要了。场上小隐虽然说出了不想和女友走下去的话，但他的话中还是对女友有着深深的爱意，或许他的意图只是想改变女友，让女友变得温柔一些。但是这些话对于气头上的小杨来说却犹如重磅炸弹，于是小杨便没有思考的当即便对小隐放出了狠话。你敢和我分手？你都已经欺负我两年了，那你欺负两年了，以后还有10年、10几年，你还想欺负我一辈子？谈恋爱不就是要欺负你吗？要是谈恋爱不欺负你，结婚的时候你不上天啊？你的意思是，结了婚就可以他欺负你了是吧？这可以考虑一下。听到这里，小编真的想感叹一声：世界之大，无奇不有。毕竟哪有结婚前不可以欺负，
结婚后就可以欺负女友的道理呢？而小杨为什么偏偏就要欺负男友呢？难不成她看着男友受欺负受委屈，她会感到快乐吗？对此，赵川老师也问出了自己心底的疑问。我有的时候真的很生气，然后不打他我就感觉不开心。不得不说，小杨的爱好真的是有些奇葩。而听到这里，台下的导师也有些忍不住吐槽的。我觉得这个男孩子，说你是脾气好，那是好听的，说你不自重，可能又有点重，说的有点严重。我觉得应该说你很享受，你享受被控制的这种快感，你享受着这样的一种被管理的这样的一种状态。这有一句话叫什么呢？就是羊是把鞭子当成自己的家的，因为只有鞭子抽在他身上的时候，他会知道，哦，是我的家在向我进行召唤。如果有一天他的身上挨不到鞭子了，他会觉得，哎呀，我丢了，我的家没了，我不知道方向在哪儿了。所以如果你意识不到你在这个其中的享受才是你的主体部分，然后你还会下一次别别扭扭的去接受一个有类似气质的女孩，然后你就会感叹自己的人生，为什么我的身边的女人总是野蛮女友，总这么彪悍。台下白老师的话真的是一针见血，或许在他们的爱情中真的是什么锅配什么盖，小尹就招这类女生，所以才会让小杨能够那么肆意妄为地对她进行殴打辱骂。但是说的再多，错处更大地还是在小杨身上。然后这个女孩子，我也想说的就是，你们关起门来，我们别人管不着，但是你如果说那样去对她的父母，那对不起，这叫教养问题。我就说她妈妈做的饭有点咸而已，我也没教她妈妈做什么呀。你觉得你在人家去做客，人家有人家的风俗习惯，人家有人家的口味，为什么因为一个陌生的你的进入，你就要立刻让人家全都服从你？你谁呀？要是太阳啊，真的爱我，他把我放心上，他肯定会告诉他妈妈的。你要真的爱他的话，你为什么不能够忍耐一下呢？难道爱是单向的吗？难道爱就可以肆意妄为的去在对方的家庭当中为所欲为吗？难道爱是这样的吗？你的教养在哪里呢？也不要做这样。我性格就这样，我性格比较直。对不起，那不是直，那不是直。那是无知，这是无知，知道吗？不要把无知当天真。如果你的家庭教育和你上大学到现在为止社会教育就成就了你这样的一种认知的话，那我真的觉得还挺悲哀的。或许对于小杨来说，白老师的话有些残忍，但是或许只有这种残忍的话才能骂醒他。而接下来，涂磊老师看着依旧高傲仰着头的小杨，他也忍不住发表了自己的意见。女人的刁蛮和任性是可以让人感觉到一点可爱的，的确是如此。但如果这种刁蛮和任性的背后发展到缺乏做人的最基本的素养，就让人很厌恶。我现在不跟你谈教养的问题，我跟你谈做人的问题。你刚才说是我的男朋友挣钱就要给我花，是我的男朋友我打你就不能还手，是这个道理吧？那为什么这个道理是个道理呢？因为他不还手是因为他爱你，对不对？那么反过来，你就不能想想他在不还击和忍受的背后是因为爱你呢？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你没有，你们缺乏最基本的同理心。听完几位导师的话，台上的两个年轻人也有了一丝顿悟。可无论导师们怎么劝导，最终的选择权还在于两人的手中。我希望你可以把那些缺点都改掉，然后有什么我们能好好说，相互尊重。你愿意改吗？愿意。你要和我分手吗？ 那你愿意回家和我爸妈道歉吗？可以。这么久来不是我骂不过你打不过你，知道吗？那你要和我分手吗？你说呢？你敢分手的话，你反正不能分手。愿意改吗？可以改。对着镜头给人父母道个歉吧。阿姨，就是上次说你做饭太咸了，我不应该这样说的。对不起。谢谢阿姨给你做饭没有啊？谢谢阿姨，谢谢阿姨做的饭。以后还敢不敢在家里面那么放肆啊？
啊，我会尊敬长辈，但是我对他还是不会太温柔。最后，虽然小杨已经意识到自己之前的行为有些过分，但是他却还是坚持自己霸道的个性。而小隐显然也有些受用女友的妥协。其实爱情中有些打闹实属正常，但一定要适度去做，千万不要让对方害怕自己。毕竟正如涂磊老师所说，女孩适当的刁蛮是一种可爱，会为爱情增稠添味，但是过度刁蛮，那就会让整个爱情变质，最终走向不归路。那么看完本期视频的你，对于他们之间的感情矛盾又有着什么样的看法呢？欢迎在评论区积极互动留言。